大部分的紫斑症哦，就是看起来像 OK 的哦。我补充2个疾病，一个是在小朋友的过敏性紫斑症，那很多家长10岁以下的小朋友，男生比较多，小男孩会莫名其妙下肢出现很多 OK， 但是他的 OK 是摸得到的铺起来的，哦，我们叫可以摸得到的。那不是父母都被冤枉了吗？对，父母会不会一开始会被冤枉，然后而且呢，过几天可能小孩就会说肚子痛，然后关节痛到走不动。哦，都已经要通报那个家暴专线了哈，但是后来才发现说，其实它也是一种叫过敏性紫斑症。好，那这样子的一个小朋友的话，有时候肚子会痛到他在地上打滚，会非常非常的不舒服。那要等到真相大白哦，抽血检查啦、临床这些，最后出来说他是这个过敏性的紫斑症，那住院治疗，当然它可轻可重。可是，在那之前啊，因为它不是同时间出来这些症状，所以有时候家长会想说，哎，是不是在学校被怎么啦？或者是说学校老师也怀疑在家里被怎么啦？这个都在澳洲跟爸爸妈妈早被关死。那另外那个老人的部分呢，倒是有一个叫做老年性紫斑症，就是说65岁或70岁以上老人手臂皮肤很薄，像纸一样，轻轻碰到会淤青一大片。那个不要担心，因为那个是当你皮肤很薄的时候，你以前是盖冬天的棉被，那现在你是夏天的棉被，很薄，所以轻轻碰到你的血管就破裂，就会出血，那叫老年性紫斑症。那种是不用担心血癌的。看我们节目的收获很多，来第三个就是睡眠状态看健康，当心潜藏危机不自知。我那天门诊哈，有一个那个老婆陪着老公来，他们2个人都黑眼圈，我相信2个都睡不好。他老婆就开始跟我抱怨，她说她嫁给他的时候，她从年轻她老公就很会打呼。可是打着打着，反正她也习惯了。可是最近她觉得她老公不大对劲，她老公一直要夜间频尿。她老公其实胖胖的，那她只要他起床就把他吵醒。那她刚开始男生到了中年之后频尿，大家想到就是攝护腺肥大，然后他去找诊所，诊所也开一些攝护腺肥大的药，好像有效。可是不久之后越来越频尿，还是越来越严重。那他想说会不会肾脏不好，所以就来找我。那我就帮他做了一些检查，果然他肾功能真的是不好。我就帮他问了一下他整体睡眠状况，他说他很奇怪，他为什么会那么频尿？他晚上都不敢喝水，可是还是一直有那么多的尿意。我就跟他讲说，你知道尿在你的水是从哪里来？假设我们肾脏不好，我们可能水白天会积在我们的2只大腿、小腿，2只腿，好，1只腿积个1000 CC 的水，你晚上不是要睡觉嘛？你就把它抬平。那抬平水就会回流到你的上半身，就类似你要睡觉的时候喝了2000 CC 的水，又回到膀胱，对，它就开始循环到你的。我们身体有个浮标，告诉你水过多要制造成尿液在哪里，在我们的心脏还有我们的大脑有一个浮标。当你晚上睡觉那个水回流的时候，它告诉你我水进来2000 CC， 我就要一直上厕所，心脏就感觉对，心脏有一个你在涨潮，对，所以它就分泌那叫什么心房利尿利钠激素去排掉那些哈。那我就跟他讲，这个当然是肾脏不好，可是他肾功能最近真的衰退太快了。那我就问他最近打呼的情形，他说因为他累，睡得不好，打呼更严重。对，他之后在打呼的时候，身体处在一个很酸的环境，因为你的2氧化碳吐不出去，很酸，那叫酸中毒。那加上你的氧气处在缺氧他晚上都缺氧，那所以那个会加速他肾脏衰退。所以后来我给他转到耳鼻喉科，他去把他那个打呼再改善。你知道打呼改善之后，他的肾功能本来第4期快到第5期，已经快到末期了，他可以进步到第3期所以这个地方我要告诉大家，如果你是慢性肾衰竭，肾功能在衰退，你又很会打呼的要去找那个耳鼻喉科医师帮你做一下矫正，可以再拉回一些肾功能。那我也来分享一个睡眠不好的案例啊。我之前遇过一个病人，就是她是一个50几岁的女生，然后她是一开始是先去看我家医科学妹，她就是觉得说她都睡不好，所以跑去找家医科医师。那家医科觉得只是一般失眠啊，没有什么了不起。结果后来她就讲到一个很关键的症状，她就说她睡到半夜的时候，为什么睡不好？因为她每天2、3点全身湿透。就是他都要流汗流到，就是说，床单也要换，内衣啊，什么睡衣都要换，全身湿透就很夸张，所以他每天半夜都要在那边换衣服，所以他才睡不好。因为他已经半年多这样子了，他自己去上网查，就发现这个有可能是什么肺部疾病啊，或者什么癌症的征兆，所以就不知道看什么科，就先挂家医科。那家医科的学妹就帮他做了抽血检查，结果就是说大部分还 OK。没有什么，就是肝功能有一点点
异常，然后那所以就是想说，那这个先做个肺部 X 光，因为怕得肺结核，结果照了没事嘛。然后没事以后，那病人还是很担心呐。那我们的学妹就帮他加抽一个特殊的指数，叫做 LDH。这个 LDH 是一个比较难就是判别的指数，它有可能是淋巴系统出问题、慢性身体发炎，或者是癌症，哦。或者是你心肌梗塞，它都可以高。那他就帮他抽看看，结果好死不死抽了就高了。那高了以后，这种指数我们内科医生看到是最讨厌的，因为它是非特异性的。但是很高的话，你要去查它什么原因。那因为他不想查，然后他肝指数又高，所以就转给我。我就觉得哇，学妹你对我真好，一个这个搞不清楚什么东西就肝指数高，对，然后搞到肝指数高好就转给我看，然后好，那我就没办法，就只好帮他说抽一下淋巴癌的指数，哎。一抽，哇塞，真的有高，那这个就是知道中了，可能是淋巴系统什么问题。淋巴系统的癌症，假如在嘴巴看不到的话，全身上下都有淋巴，对，一般内科医生查不到的。所以只有一条路，就是要做全身电脑断层。还好他运气不错，轮到我做腹部电脑断层的时候，就发现他腹部有淋巴结肿大，就确定他真的是淋巴癌。这个叫运气好，这算运气不错，因为淋巴还有会跑到脑的。假如肺部这边都找不到，假如我们神经学症状不明显，还要去做脑部电脑断层，这样是头很大。假如要再做检查，可以做一个正子扫描，或者做一个有一个叫做全身的发炎扫描，那个都可以看淋巴细胞聚集在哪里。那这个病人后来自费做一做都还好，那就是淋巴瘤最简单，打化疗，他要打6次的化疗。他的属于比较预后比较好的慢的那一种，哎，他要控制住了，后来他就没事这样。是。对，其实睡眠的造成睡眠的问题啦如果假设你是长期的时间，甚至是恶化，我们还是建议找医生原因是为什么？它太多可能背景的原因。我相信现在非常多上班族会遇到一个状态是，你就是一定只能2点睡，因为你的工作就是要做到2点。可是你早上为了要通勤，所以你一定要在6点以前你就起来，所以强迫你的睡觉时间可能就是有4、5个小时我们临床上真的发现很多人，他可能一开始的抱怨是自律神经失调，高血压控制的不太好，肥胖的问题一直找不到治疗的方式，甚至有些人是过敏，有些人是有一些自体免疫控制比较差的病人当他今天的睡眠状态开始变得比较好的时候，他的这些症状有一些指数就开始会比较好转一点点。睡眠重要，真的对我们的健康未来有很多很正面的帮助。睡觉这件事情我超级有感的，因为我本来就是一个比较容易神经紧绷的人，然后非常浅眠，我知道晚上有一点点声音我就完全睡不着觉。那因为这样长时间睡眠时间不足，然后又整个人很紧绷的结果，其实一直到我写书的那一段时间，因为我真的都是在半夜写书，我本来从可以一个晚上睡。我是可以睡8个小时以上到13个小时的人哇！但是我那段时间我睡觉时间变得很不稳定，从3、4个小时到10几个小时，而且睡完起来之后，第二天整个人精神超累的，而且那种累是你累到觉得5脏6腑已经要融化了，整个里面都在发烫，然后脾气也很暴躁，然后心情很不好，精神都不能够专心，然后就这样一直恶性循环下去。那一直到最后我去看了西医加医科请我那个朋友的医师他帮我看一下。检查出来之后，他就说你就是一个自律神经失调，然后我们听的都觉得他就是一个现代的文明病。那我朋友他们看我这样下去，真的觉得不行，因为我整个人消瘦，然后头发那时候掉的也很厉害之外，他们就说那你要不要试试看？比如说运动啦，或者吃一些保健食品干嘛的，会对身体比较有一点帮助。他们从日本帮我买了一个不错的保健食品，他就说这个保健食品你吃吃看。他说现在在日本其实蛮多人在服用。他说你看它的成分有芝麻素，然后有玄米多酚，然后还有维他命 E， 它其实都是一些抗氧化的。那我说这个吃完之后到底有什么样的效果？他就说你吃完之后呢，它可以帮助你一些比如说身体的代谢，然后你比较好睡觉。那你比较好睡觉之后，其实你很多的内分泌也就会正常，体态也比较容易去维持这样子。它很可爱它长得像鱼油，可是不是鱼油。你看它只有这么小一颗，而且它居然是做水滴状的。吞下去之后，然后它很好入喉。我就再改变一下自己的生活的习惯。你们有没有睡觉睡不好？请不要。我吃完之后。
也真的试着去放松自己，不要没事去想那些有的没有的之外，配合运动啊，然后好好的吃饭睡觉。我第2天早上起来，我现在发现我睡觉时间可以起码都到8个小时。那现在台湾呢，因为有官方网站，你可以订购，也可以打电话订购。最好大家呢就不要从那些奇奇怪怪的地方去买这些保健食品，很多东西真的就是1分钱1分货。吃好跟对自己好真的是很重要的。它很好吞咽哎。对，你刚吃了吗？对，我吃了，很小颗。对，他刚刚其实有提到几个营养素，雪米多酚、芝麻素跟维他命 E。其实这3种东西它是比较著名的，主要的成分是拿来抗氧化。因为其实像我们现在生活中，包括你吃进去，你吃油炸的、吃精致的甜点，你接触到的环境，我们的空污的问题，甚至你接触到的环境的重金属等等等等，我们其实会不知不觉累积很多身体的氧化物，这些东西其实会长期慢性的伤害我们的身体。所以它其实那3个成分是以抗氧化物为主。那比较特别的是他刚刚讲的芝麻素跟维他命 E，大概在2015年左右有一篇文章，这篇文章一个文献啦，哈，这个文献它真的就是把芝麻素跟维他命 E 这2个抓在一起，它叫做双盲研究。我们双盲研究就是说，病人在吃的时候，你不知道你吃到的是这个组合，或者是你没有吃到这个组合。后来他就发现这一组有在吃这个它就是芝麻素加维他命 E 这个组合的人，他的睡眠的他自己的评分的感觉度是有比较好的，是正面的。第2个是他说白天的精神状况，也就是白天比较不会觉得疲倦的感觉，也是有正向的帮助的。很多人会想说，我就去买那个芝麻来吃哦。其实芝麻素它在一个芝麻的萃取里头来讲，它是大概只占了1%，也就是你吃100颗芝麻，你大概只有1颗芝麻的量的芝麻素。那芝麻其实本身它还是属于偏油脂类的，所以如果你要利用这样的方式去补充芝麻素，其实我就比较没有那么推荐啊。玄米多酚它其实也是一种天然的抗氧化物，所以它可以调节我们的生理机能。而且我一定要跟大家讲，睡觉这件事情真的好重要，因为睡好这一件事情，其实你身体状况真的会改善很多。然后为了这样子，我自己还特别去下载 APP， 然后去记录自己睡眠的状况。这边的这个曲线图，你会看到很多高高低低的状态，这个就是在我改善睡眠之间，我的睡眠的样子。就比如说，我常常会可能受到很多的影响啦，会惊醒啦，或者是就是很容易受到干扰之类的。但是当我开始改变自己第1个生活习惯，第2个有补充到对的保健食品之后，是不是比较平衡，起伏没有那么的高了？就比较稳定。其实之前睡眠这样子的症状，它会造成我很多那种情绪上面的问题，然后这样子晚睡晚起，其实就是一种恶性的循环。可是呢，当我改变自己的生活习惯，然后还要选择到对的保健食品之后，我发现哦。白天呢，我比较容易有精神，而且到了晚上呢，也很容易入睡。我这样子变成一个好的循环之后，我每一天的气色看起来都比较好，情绪也变得比较好，跟身边人相处起来，当然大家也觉得比较轻松一点。疾病呢，从来都不是突然会发生的，一定是累积很久才突然爆发。今天教大家从这个眼睛啊、皮肤跟睡眠3个状况中去了解你自己的健康，记得好好观察有没有这些症状。今天大家所提的症状，及早发现疾病，避免延误就医。谢谢大家。